别急别急，马上就拿来了。朋友们，你看咱家这鸭子了，挺干练了，都急着出去了，不过还没有给他们吃的。现在我这个位置是在刚才那个位置的对面了，他就想从对面那个门出去了，这里破了这么宽，他们也不从这里出来。就这狗子弄坏的，可能是前几天晚上野物来了，狗子和他搏斗。你看这场面有多激烈了，竹子做的了，弄坏了这么多了。但是这鸭子了，他还是非得想从对面那里出去，因为有吃的。刚开始还认为是狗挡着了，他不敢从这里出来了。可是后来我在这后边了，发现他晚上有出来在这里生蛋了，说明他还是敢出来的，他还是不怕狗子，不可能是趁我那环仔睡着了悄悄溜出来的吧。先把它堆在一起再蛋，手也拿不回去，可能要整二三十个蛋了，这还有三个。其实它主要还是在这围栏里面生蛋，然后到外面生的还是少一点。好，马上给它们喂食了，我爸已经拿过来了。慢点慢点，别急，都有都有。现在给它喂的就是玉米还有饲料。上半年了干旱，玉米是往年产量的十分之一还不到了，给他们掺了一点饲料，成本又增加了。哎，等段时间红薯出来就好了，给他们喂红薯，那个又便宜而且长得又快。陆陆续续都吃完了，都狂奔河里面了，隔了一晚上兴奋得很了。你看那只追着母鸭点头的公鸭，你想干嘛呢？大清早的，这水都是浑的，可能要持续三个月左右了，因为隔三差五的就会发洪水。客船好像上来了，这鸭子这个时候最高兴了，因为可以被那个船的浪浪着，拿着浪这么大，之前游泳的时候也很喜欢被这样船浪的感觉了。来，他们 happy 得很。好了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再见。